家好，我叫川大大，我是画社83线主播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唱一首非常神经的歌，叫做浙江温州。浙江温州蟑螂鼻梁倒闭了，浙江温州对打平壤，蟑螂鼻梁倒闭了。我们的王卖红，老板车秒堵车，秒堵欠下了3.5亿，但是蓝小英子跑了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拿着钱包抵工资，原价都是100多、200多、300多，穷包多多20块。血汗钱，浙江温州最大平壤倒闭了，浙江温州最大平壤江南平壤倒闭了。黄河我们的王河，吃喝嫖赌，吃喝嫖赌欠下了3.5亿，但是还小英子跑了，我们没有办法，那个钱包抵工资，月月都是100多、200多、300多，钱包统统20块，20块，黄河我们的王河，你不是100多、200多、300多，钱包统统20块，统统20块，黄河我们的黄河，你不是，我们辛辛苦苦给你干了那么久，你不问了工资，你还我血汗钱。浙江温州最大平壤倒闭了，浙江温州最大平壤江南平壤倒闭了。黄河我们的黄河，你吃喝嫖赌欠下3.5亿，但是还小英子跑了，我没有办法，拿着钱包给工资，人家都是100多、200多、300多，钱包都20块，辛辛苦苦给你干大半年，你不能乱公司，你还我血汗钱，还我血汗钱。没力气了。